直球对决这一棒扛到了右半边，右 S 手最后这个球一秒斩握，好球落地，这也让刘继勇现在准备上二垒。国雄队的追比分现在来到了得点圈。这球打进场内，游击防区，有一手漏了一下，捡起来要再传吗？不用传了，因为传球应该也来不及。这好球的话，搞不好还会再放。Never mind. 148公里还是没有进到好球带，四坏球保送。 陈文做好准备，这个球出手打进场内，游击防区，陈雷接球之后选择自裁垒包抓到了二垒这边的出局数，比赛结束。我可以看到陈文的表情，还没有办法完全的放松下来哦，但终究他做到了，封锁住了魏全龙队在九局上半的反扑，让对手留下了满脸的残垒，因此将比赛呢狮队3-2，1分的差距惊险赢球。Get ready to turn right. Turn right.陈宇勋面对弗莱西，哦，哎呦，结果第一颗球中间方向的安打，弗莱西呢前面三支打击啊被封锁住，哇，守名打者就上垒，然后要直接做带跑的更换呢，要换上，现在可能是全队最快速的宋承瑞上来啊，就是要抢这个追平分，那这样可以预期越冬华应该会有战术哦，应该会有。 我觉得不是直接送过去，要不然就是会有跑打、打跑这之类的这种推送的那个战术。这个所谓的点点的不错，只能够传给补位的二垒手。 那这是一个成功的牺牲。哇哟，送一个垒包啊！今天这种状况啊，一直在乐天投球群这边发生呢。嗯，那现在追平分已经到三垒的大门口了，那就只能够全区前了。没错，看起来是要压低啊，但是都压得有一点。 这不是只有低哦，还有这个位置还有比较靠内侧一点。好，必须要打很好，这只能赌区前了。陈宇勋上手上，这一球哇，打穿了40的安打，掉分了，而且还是长打。哇，这个时候今天现在真的就暂平了。那吴哲源的带头解套。 防卫的胜投飞掉，然后现在是一出局得点圈还有人，对于乐天来说，现在真的不妙，是因为7-8两局的这个胜利方程式都掉分了。嗯，而且下一棒是姜昆宇，你投了一个大曲球就被他逮到了，刚刚都没有打好，这一球就打好了。那这一个打席就。 配球上面就一直吃这个大曲球，对，打出去中间方向的安打，那这一支安打会带2分打点，中英兄弟又超前比分了。哇，今天陈子豪。 他3次的安打都有打点啊！嗯，今天4分的打点啊！但这其实也是刚刚我们在提的，今天的胜利组有状况啊，你都让对方上垒，上垒就堆垒包，那就有分风险了。对，哇，这个大概是第七局跟第8局有10分了，这2分会比较关键一点。
那你看龙猫的反应并总教练的反应便是无奈啊，就是该换的该掉的都做了，嗯，就现在反而又变成落后了。现在下一棒是陈文杰。Hello， 大家好，我是贵贵，大家记得订阅中信兄弟的官方 YouTube 频道，还有 Twitch 频道哦。前面两场比赛呢，同样是遭遇布防，结果两场比赛都没有能够赢球。这一棒打到了中右半边，飞行距离还蛮远的。最后陈彦健没办法赶到球落地前到位，球落地形成的安打。现在郭彦信在往二垒，准备要冲三垒，球回传过来来不及 ，safe。国球队的开路先锋在一局的上半就来到了得分的大门口。这球打高了，在右半边，要来看一下距离够不够远哦。罗萨冲上前来完成接杀之后，垫步把球回传，三垒上的郭彦信哦，没有办法回来得分，距离也比较近，再加上没有人出去，三垒有人情况来讲的话，三垒上的跑者其实不太会硬拼。继对战游牧云一个打席是遭到三振，外角速球。变化球走进来，林胜没有出棒，站着不动被拉掉。九月份的前面两支出赛来看的话呢，王一总刚好表现是一好一坏。我这一次右半边的滚地球哪不一样，冲上前来接球，再找击球跑垒员。嗯，他叫太有诚意，这样子讲。我这一次打投手正面，王一总手套摆出来，但球的速度更快，中间方向穿越，冲程还打上垒。也知道跑者要走，结果这次邱志成来不及回去，遭到了牵制出局。现在看看在师队这边是不是要来挑战这个判决哦？一垒手一开始是比出了出局的手势，我们从慢动作来看一次，确实重心往二垒跑了。很明显，一开始重心就已经容易往二垒。那莫一样触上的位置在邱志成右边的腰部，对。现在就要看到底是手先到垒包还是手套先到身体，最后选择用这种飞身要扑垒包的方式，尽可能缩短回到垒包的时间。但我的看法是啊，从几个角度好像都没有先回垒那样的感觉，会不会就这样维持原判？那这个问题就要丢给就是技术委员来做最后的决定。同样的，这次的 play 也会花上一些时间呢。我们先生要戴上耳机，这时候比出了出局的手势，确认刚的判决。但有些时候在垒包上的判还是良好三坏，穿越形成的安打，原本在二垒上的跑者这时候绕过三垒，就要准备过来抢分。这个球回传过来是来不及阻止刘基宏，所以魏雄队办到了在二局上半先持得点。我们再拉一下，那时间一定是来不及。接下来张振宇打第一球，在中左半边，两位外手赶过来，让给陈宪来处理，完成了接杀。郭连信打第一球，右半边落地，又是一支安打。罗萨接到球之后，把球回传，不过原本在二垒上的跑者已经回来得分，原本在一垒上的蒋少红也冲上了三垒。两出局后，郭连信补上了40的一击，把比数改写成2-0，在两分。底角度的直球，这个时候垒上的跑者走了，感觉上比较困扰的地方。这球打进场内一二垒之间，林凯接到之后传向一垒，抓到了第三个出局数。回到一军这段时间，这个球出棒打到了左外野方向，感觉距离还蛮深远的，都是落在警戒区形成的安打，而且郭富林要轻松的上二垒了。古德文一接到球就知道这个球至少是二垒打起跳，选择往三垒传。球之后，外侧的变化球硬是勾回来，在二垒包附近有一手接到，结果传了一个大爆传，张振宇的这个爆传失误，让郭富林准备回来得分，同时打击的陈龙林在这个时候滑上了二垒。最近感觉让手背常有每季出现的张振宇，现在出现一次比较严重的失误。游击区所发生的第16次手背失误，这个球在一二垒之间小飞球，遭到南木一样的接杀，或者保持在二垒。打击轮到林丹，第一个球就出手，打到三垒方向。刘志宏先把垒上的跑者逼退，再传一垒，两出局。
球，在垒间的破坏力还是保持住的。这一棒打到了右半边，右耳接着滚地球，李凯威接球快传一垒，抓到了第三个出局数。满球数，这个内角球，主审判定是一个坏球，可胜之机。内野的弹跳球打到游击防区，结果张振宇这个球随便的一甩，有没有想要抢快，但是却传出了失误。张振宇在这样比赛第二次的传球失误，这也让魏雄队是决定要直接把他换场休息了。你今天的两次失误都是他，再加上都是两个垒包的失误。龙队这时候换上了石祥宇来接替游击防区哦，是投了17球，还没有任何的出局数发生。这个球打进场内，在一垒之间，李凯威抓一垒，所以三垒上的跑者要回来得分，狮队2-2扳平了战局。满球数的对决打进场内，游击防区穿越形成安打，三垒上的邱志成跑回了统一狮队的超前分。三局的下半，统一狮首度取得领先，3-2。像琴切的感觉啊！伯布林这一棒带到了中间方向，郭连信往左手边移动，完成了接杀。这球硬是打进场内游击防区，石祥宇接到球，那也再传给二垒买个保险。第三个出局数发生，结束了这个半局狮队的攻势。第七局狮队也做出投手更换。这棒打向了一二垒之间，找到了林敬凯，站在了比较浅的外野草皮上，跟狮队是签下了2.4年的合约。这棒打向了一垒防区，郭富林接球踩垒包，两出局，球速落后哦，投到良好三坏外角球141公里，没有得到主审的青睐。这个变化球打在左半边，见高不见远，来到界外区，林子豪完成了接杀，抓到了这个半局的第三个出局数。魏权也压上了林凯威，内野的滚地球出现，游击手石祥移动到位之后，快传一垒，来得及，野神说凹斗，最后感觉蛮接近的，这林凯威取得领先，两好一坏。直球的对决150公里，他可以挥棒落空，抓到了三振。林怀也是在今年3月份的时候满26岁了。直球的对决，罗萨挥棒落空，抓到了三振，结束了8局下半统一狮队的进攻。本来以为可能会是假先发或者是车轮战，但是好，每一位投手还是完成他该有的局数，飙出了2K没有掉分。这个球打进场内，在三垒方向被林子豪给拦了下来，垫步传向一垒，好动。两坏一坏，这一球主审直接裁定李凯威有出棒，好动，遭到了三振。这个出局数的反攻希望，直球对决这一棒扛到了右半边，右外野手，最后这个球并没有掌握好，球落地，这也让刘继荣现在准备上二垒。我球队的追平分现在来到了得点圈。这球打进场内游击防区，有一手漏了一下，捡起来要再传吗？不用传了，因为传球应该也来不及。这好球的话，搞不好还会再放掉。148公里，还是没有进到好球带，四坏球保送。陈文做好准备，这个球出手打进场内游击防区，陈林接球之后选择自踩垒包，抓到了二垒这边的出局数，比赛结束。我可以看到陈文的表情。还没有办法完全的放松下来哦，但终究他做到了，封锁住了魏雄队在9局上半的反扑，让对手留下了满脸的残垒，因此将比赛的狮队3-2一分的差距进行赢球。嗨嗨，我是 Josh。欢迎收看中职嗨报，嗨报中职，这是一个每个礼拜更新，带你回顾最近中华职棒战况的节目。如果你还没有订阅的话，请赶快订阅起来。那这礼拜一样先来看各队战绩，乐天继续独走，234名大乱斗，统一自己待在最后。那首先我们先来看到率先拿到下半季第20胜的乐天。乐天最近跟富邦进行了一笔球员交易，他们拿了林哲彬跟王耀麟，换来了杨敬豪跟杨斌，
这是中华职棒久违的球员交易。乐天换来的两个球员，今年在一军几乎没有什么出赛空间，杨彬今年甚至还没有在一军登场过。不过乐天当然也不是把他们换来填二军名单的，这两周马上就让他们在一军出赛了。杨建豪两次的先发出赛都是担任游击手。其实杨建豪在富邦的这几年，守备定位都是以二垒为主，游击只会偶尔顶一下而已。但是这两场看起来，杨建豪在游击的防守表现至少还算中规中矩，而且打击也蛮有贡献的。两场比赛都有打出安打，初步的开箱应该算是很成功的。我想能守游击的这个功能性，应该就是乐天看上他的一个关键。至于杨彬呢，他也在花莲的比赛获得先发机会，主投六局只丢掉两分的自责分，而且用球数仅仅只用了71球，是一场非常出色的先发。乐天刚好前阵子比较缺乏一个后段轮值，杨彬的到来刚好可以补上这个位置。不过他在一军的出赛机会也不会太多，因为现在曾恩和回来了，欧尔军也随时待命，所以杨彬要继续留在一军恐怕也不是那么容易。那说到乐天近况的部分，郭彦文是值得大家特别注意的。今年他打出了一个大复活的赛季，今年球不谈，他反而打得更好，他的状况一直都没有冷下来。他最近的10场出赛都有打出安打，然后最近的5场出赛还扛了3支全垒打出去。虽然说要争东山再起奖应该是不太可能的，因为前面还卡了林志胜跟王胜伟这两个神兽。不过郭彦文今年的表现是值得大家多多关注的。接下来我们来看统一，虽然现在统一的战绩还是垫底，不过最近算是有好消息了。之前比较困扰的洋将问题，最近算是确定了啦。罗昂顺利回到了一军，回来的第一场先发就吃了 6.1 局，拿下了本季的第7胜。老实说我觉得有点意外，没想到他回来可以投得这么好。再来就是新洋炮罗萨 2.0， 在今年各队的洋炮几乎全面爆胎的情况下，尤其是名声这么大的霸地士都可以变成自杀棒了，所以在罗萨来到台湾之前，我对他是没有太多想法的。当然我是知道他今年在墨西哥联盟的成绩很差，可是我现在只会觉得不管在其他联盟的成绩有多好，总之就还是等你来到中华职棒之后再看看吧。结果罗萨来到中华职棒之后，哇塞还真香耶，直接拉上一军开箱，第二场的出赛就扛出全垒打，面对外角的变化球也有反向攻击的能力，而且他不是那种很笨重的洋炮哦，他是真的有跑动能力的外野手。当然目前的样本数还是很有限，但是从他外野的防守跑动看起来，至少是能够上去守备的，在球队的调度上有很多弹性。那刚好前一阵子苏志杰又受伤了，罗萨就可以顶上他的位置。那就算之后苏志杰回来了，也可以考虑让尼安可去打 DH， 毕竟罗萨的防守不见得会比尼安可差，选择还蛮多的啦。统一的洋将问题虽然暂时解决了，可是他们还存在一个游击问题。大饼结束了实验了大半个球季的林敬凯游击实验，选择让守备皇帝重新登基，让林敬凯回去他熟悉的二垒防区。可是从林祖杰8月18号回到一军巩固游击防区之后，他这段期间32个打数只打出1支安打，打击率只有 0.038， 连自杀棒都不足以形容他的打击状况了。所以统一最近甚至直接让陈庸基上去先发游击。有些人可能会觉得这样子会不会太超陈庸基啊，我会觉得还好啦，毕竟陈庸基这两年他的打击已经退化很多了，只看打击的话价值真的不高。虽然说守游击对他一定有不少的体能负担，可是现在统一就是缺游击啊，而这也是陈庸基现在能够提供的最大价值，所以就让他守游击吧。下一队看到卫权，最近卫权的后防出现问题，守护神武夺连续4场比赛掉分，这4场比赛他投了 4.2 局就被打了12支安打，这也让叶俊章决定更改他的定位，又让他回到先发轮值里。我觉得这个调动是合理的，主要是因为卫权今年最稳定的本土先发郭玉正他连续爆炸2场了，毕竟他是第一次在固定轮值里投一整个赛季，也许体能出现了一点卡关的状况，暂时让武夺顶替他的位置是个不错的选择。郭玉正就可以先轮休一下，或是先转到中继去做一下调整，后续再看情况决定他今年是不是要再回到轮值里面。那至于卫权的后防问题，我是觉得还好啦，就算武夺跟王玉普最近都在大爆炸，可是卫权的牛棚还有蛮多人可以轮替着使用的，像是林毅达还有陈冠伟，他们整季的成绩都蛮稳定的，
最近林凯威也蛮不错的，所以魏权现在的牛棚可能会比较像大联盟常见的委员会制，就是我没有一个特定的 closer， 我就看当天的比赛状况以及我牛棚投手的情况来决定我要由谁来负责当天的关门。那打线的部分，魏权9月以来的攻击表现是 OK 的，或者应该说最近除了统一之外其他四队的打击表现都差不多。魏权主要就是之前低潮好一阵子的拿莫9月终于开始加温，他8月的打击率只有1.04%，9月现在有3.6%，他的火力是魏权很需要的。另外魏权的新洋炮古德温也已经到台湾了，预计这个周末就有机会在义军开箱，大家也可以来期待一下他的表现。接下来我们来谈富邦，一开始我们说的那笔交易，富邦这边也拿回了林哲彬跟王耀麟。林哲彬视野马上受到重用，获得了很多上场机会，我觉得光是这样这笔交易就已经很有价值了啦。这是两队拿出来换的，都是在自己队上没什么空间上场的人，结果交易完成之后，除了王耀麟之外都获得了很多义军出赛的空间。那王耀麟就继续在二军等等看机会吧，毕竟他的年纪其实没有大家想象中的大。我一开始看到这笔交易也想说，奇怪，富邦换一个年纪这么大的牛棚投手来干嘛？结果我一查发现，笑死，他的年纪比我还小。那说到富邦的牛棚，虽然战力不差，可是几乎都是比较年轻的球员，而王耀麟的年纪虽然也没有到真的很大啦，可是跟富邦的球员一比，他还是一个相对比较有经验的球员，这点会是他的优势。至于有些人说的什么王耀麟薪水太高了，交易过来很亏，我觉得那根本就没差，中华职棒就没有什么薪资上限的问题，只要老板觉得 OK 就 OK， 根本不用帮富邦担心。那在富邦的这个段落，我们还是要来聊聊罗莉的隐退。罗莉在他的隐退赛面对强敌乐天，还是投了一场6.1局掉3分的优质先发，帮助球队拿下胜利。那退场的时候我看到快哭了，球员生涯能这样漂亮的结束真的好棒哦。结果过没几天，因为富邦的新洋投还没准备好，所以罗莉又要再多投一场了，变成在洲际的客场出赛才是他的最后一战。其实在隐退赛之后继续出赛也不是什么很稀奇的事情啊，因为隐退赛总是要在主场办嘛，后续如果还有客场的赛事，那继续出赛也是很正常的啊。只是这次一开始讲的有点模糊啦，一开始是说如果新洋投还来不及准备好的话，那罗莉会在隐退赛之后再多投一场比赛。我会觉得如果一开始能够就先讲清楚，让大家知道哪一场是罗莉的隐退赛，然后哪一场是罗莉的最后一场出赛，这样子可能会更漂亮一点。最后来看中信兄弟，因为现在也接近洋将大限了，先来谈谈中信兄弟的洋将，中信最后会留谁呢？德保拉必留，他最近也刚好确诊了，可以腾出一个位置给其他洋将做测试。牧田一定走，这个也不用多做讨论了。那接下来这个礼拜就是测试麦利德跟泰勒，麦利德目前没有很稳，泰勒则是还没投过，如果两个都不行就有可能直接赌来不及测试的奥特罗。至于弗莱西，我两个礼拜前好像也讲过了，我觉得中信会留他，现在中信对他的依赖性越来越高，再加上吴哲源今天转先发实在是投得太棒了，现在是一个9连胜的状态，防御率还比德保拉更低，中信真的没有非得用三洋投不可，吴哲源就等于是一个洋投了。我觉得中信现在有一个重点是郑凯文，除了洋投跟吴哲源之外，中信的第四号先发应该就是郑凯文了。可是郑凯文今年的成绩很有趣，他对统一跟富邦很杀，但是被魏权打爆，然后完全没有对过乐天，一场都没有，最近也已经将近3个月没有对过魏权了。可是中信在季后赛就很有可能会对到魏权跟乐天，如果不用例行赛再做一些测试的话，等到了季后赛这种关键的赛事，你真的会敢用郑凯文吗？我会觉得以中信向来偏保守的调度方式来看，你绝对不敢用。所以在剩下的这些赛事里面，我会认为中信应该要让郑凯文去偷偷看魏权跟乐天，否则等到了季后赛你绝对不会用郑凯文。好了，这礼拜中职嗨报就讲到这边，最后一样附上本周赛程给大家参考。中职嗨报，嗨报中职，我们下次见，拜拜。是开了。
可是我特别带红战士悠悠，我今天准备了大笔美金。要播 USA 那首歌，等一下来播嘛。我今天会小心不要再播错歌，不要再播到那个 God Bless America。知道了，快去睡觉。这次说晚安，反正好用，到处放。对啊，欸，大家不要忘记说，今年 Tommy Edman 打得有多好。今年在 WAR 职棒 Baseball， 先看 Baseball Reference Judge 第一名嘛， 9.6， 大谷第二 8.7， Paul Goldschmidt 7.6， Nolan Arenado 7.5， Sandy Alcantara 7.4， 这前第六名是谁？ Tommy Edman， Tommy Edman 6.5。 有点扯哦，有点扯，你怎么能想到他比 Yordan Alvarez 还要高，欸，比 Mookie Betts 还要高，比 Manny Machado 还要高。 Alvarez 就中了那个 DH 的没错原罪，啊，被扣分很多，他打击比 Edman 好上可能非常非常多，非常非常好几个档五个档次吧。可是 Edman 至少他打击还维持在没有那么差吧，对，高于联盟平均值，嗯，然后他防守超级好，嗯，所以然后他跑垒超级好。 但这个我觉得 WAR 值真的有 favor 这些防守比较好的人，对，或者他防守价值是加的蛮多的，但他真的是贡献度很大，必须说他在防守端然后还有他跑垒端真的贡献度很大，所以这是很出乎意料，就是WAR 职棒现在第六名竟然是 Tommy Edman， 可是他也是我觉得实至名归，他真的是 防守19的 DRS。 但你可能不会想他是第六名，啊，哦，对，啊，第六名就觉得哇，全大联盟将近快900个人，啊，他是第六名，超过6的 WAR 值基本上在某些年份有机会角逐 MVP 了，甚至可是这样的人你不会说他是 MVP。 我觉得很难很难啦，就是打击上吃亏很多，嗯，对对对。然后第二个 MLB Network 举的在国联这一边就是 Dalton Varsho，哦，这个响尾蛇队的这个很特别的球员，他可以兼中外野跟捕手，嗯，哦，1947年到现在大联盟只有9名选手单季在捕手跟中外野这两个位置都守过超过5场比赛，欸，他捕手蹲的很多，欸，我看他，啊，我看这个 BR 上面他是蹲了175局，欸，对啊，331场，对啊，很多，欸，所以我刚刚讲1947年只有9个人， Varsho 不仅是其中一人，还是史上仅仅第二位连续3年都在捕手跟中外野守超过5场比赛的选手，而且这个标准很低啊，才5场，所以代表说以前人不止这两个位置很少见，就是而且你是用场哦，对啊，我是用场，对，一局就算了，对啊，一局就算了，对啊，所以以前不止能兼顾这两个位置已经非常少了，他们都守的场次还很少，那 Varsho 是兼顾之外他守的还很多，去年他守中外野30场捕手蹲了41场，今年是43场的中外野捕手蹲了31场，这是我查这个数据的时候他的那个这个场数，欸，他玩 Fantasy 这种超好用，他的火力超过捕手非常多，非常多啊，所以他给我可以摆捕手守卫超赚，对啊，以后大家如果玩 Fantasy Varsho 很有价值哦，超有价值的，而且重点是他还守得很好，嗯，他也不是说不堪用的，okay， 这跟 Edman 情况很像，今年他13的 DRS 在国联排第二，这感觉 就第二就输给 Edman 啊，这好衰哦，就输给 Edman 啊，他怎么那么衰，对不对，他都已经弄成这样，甚至我觉得他的难度比 Edman 还高，因为他有蹲捕啊，因为我觉得捕手的技能跟外野手的技能是跟内野手也差很多，啊，对，可是内野二垒跟游击互换的成本相对是比较低很多，对对对，捕手跟中外野手虽然都在中线，但那个差距太大，那可不是两种不同的工作吧，所以现在棒球研究的一个新的目标应该就是找出这些守卫转换的一些 context 的成本跟它的价值，对不对，因为这太难了，我觉得 Varsho 这个要加比较多分嘛，你跟他比，对不对，对，这是我们主观的感觉，对对对，但你问选手，他们一定也是这样。Cody 标准觉得一垒跟中外野也很多啊，也很难。但一垒轻松很多。对，但捕手跟中外野这个，我觉得99%的人都会同意说是最难的转换吧。或者是游击跟捕手，这个也很难。就是之前 Isaiah Kanefalefa 不是也有这样子的一个？对，这个蛮夸，还挺夸张的。但我相信大部分人都会同意说，捕手要跟游击或捕手跟中外野做转换，这个是比起游击跟二垒、游击跟中外、二垒跟中外，一定是难的多。一垒、三垒相对比较近一点。对，就是说他们的这个 skill set 它比较接近一点，或者可是还是差很多啊，相对比较好转换一点，但是如果是二游或外野，就真的差很多。对啊，我觉得捕手不管要到哪一个位置，其实它都是难度非常高的，对吧，啊？所以我觉得这个未来要想个办法，不然你看现在越来越多这种 utility man 嘛，这种工具人越来越多，这个趋势应该是比二刀流快太多了。对，二刀流很见到，可是这个会越来越多，因为工具人趋势先发生嘛，对吧，啊、？Chris Taylor、KK 这一种。然后第三名是又是红雀队的 Brandon Donovan， 然后第四名 Luis Guillorme， 第五名 Chris Taylor， 对吧？所以你看红雀队就有两个，哎，前五名就有两个 Brandon Donovan 跟 Tommy Edman 在他们阵中，然后还有 Goldschmidt 跟 Arenado，
这个手背要怎么玩？好可怕！泰勒·欧尼尔如果健康，他也是金手套呢。对啊，他们甚至还已经把 Harrison Bader 交易了。Never mind, I'll find. 如果 Bader 还在的话，那个防守哇哦，好可怕！而且 Dion 虽然打得烂，可是他防守的时候还是很对啊。哇，好夸！这讲这个球队真的很扯啊。对，反正还大家不要忘了，敦博士的蒙队长，虽然他打击是不怎么样，但他的手背还是很好的。没错，没错，对啊，真的很酷。那美联这边有谁？第一名的是 Sam Haggerty， 这可能大家比较意外。这个我知道是张玉成的队友。我跟大家分享一个小故事。嗯，那时候我去2A 去访这个小组，第一集要公关。那时候他的对手是大都会，然后 Sam Haggerty 当时大都会被交易到大都会去，我忘了是谁换，他是那个当时印第安人把他交易到大都会。他说：“哎、欸，你是在访这个 Gilly 的小组？那时候还在小组。”对。他说：“哎、欸，你认识张玉成吗？”我就知道，对，我访他。我说：“哎、欸，他跟我同队。”然后他自知，因为他被交易到大都会，我还记得。对，那时候他的教练是封神。啊、嗯，那时候封神是他们二 A 的总教，二 A 的投手教练。对，在大都会。后来我看到就有关心 Haggerty， 他后来在大都会有出赛，有上大联盟，都是这种就代跑。后来到西雅图，他就腿哥了。对啊，腿哥。哎、欸，今年他打得还不错哎、欸。对啊，今年就有打出来。今年他在水手队是打得蛮好的，对啊。就是至少 OPS Plus 在100以上，然后加上他这个跑垒速度，就是他的强项。没有记错，他外野跟二垒都可以守。对，他就是守外野跟二垒，对吧？我记得你刚才那个小猪的故事有讲过，就是几集刚刚。哦，我在节目中有讲过。对，因为我们之前有聊到 Sam Haggerty， 对，然后好像也有讲，因为他就主动来跟我搭讪，因为我觉得很神奇，他很少球员会跟记者搭，就在比赛的时候搭讪。对，那个是印第安人时期，在小联盟的时候。对对对对。对，所以现在当然他跟张玉成。对，但他们。同期，对对，那 Haggerty 现在在水手，那他今年在外野有60场，然后二垒是只有3场，但是他为什么还是有 utility 呢？因为他外野是左外野24场，右外野36场，中外野6场，对，所以这个也算，他算是一个还不错的四号外野，没错、然后再来就是 Luis Arraez，Luis Arraez 一垒跟二垒，三垒，也可以守这样子，对啊，所以Arraez 今年61场一垒。40场二垒，7场三垒，其实是还不错，而且他 DRS 有4，那 Haggerty DRS 是6，当然不像 Edmund 他们那边那么夸张。然后太空人队的 Alamis Diaz， 内外也都可以守，而且他是比较符合超级工具人，一垒守6场，二垒守18场，三垒守8场，游击手16场，左外也23场，然后右外也1场，真的是分散太多。刚好因为黑尼亚的关系，黑尼亚今年有一阵子好像受伤，所以他有机会去守。对，要不然他其实平常应该不会是先发游击手。对，那他也有4的 DRS， 然后第4名就 Kike Hernandez， 他也有4的 DRS， 然后第5名是 Leury Garcia， 有2的 DRS。你刚漏掉一个人，Oswaldo Cabrera， 他 DRS 10，他可能这个局数还不够，但他已经10了，对，很夸张了。但他就算冲的再高，也没有他没有资格的话，就是也没办法竞争。最大的。对啊，哎、欸，卡贝拉很夸，真的很夸张哎。他反而是手背这么好，是当初他上大联盟的时候，大家可能没有想到。他我看这个 BR 上面，他内野4个手背全部都守，外野全部都守，外野只有中外野没守。他右外野有21场，而且我永远记得他是有一个没收全垒打的每一次。就我跟你播的啊，对啊，就是在全垒打墙前面那一段。而且那场比赛第一球，真的超令人印象深刻。然后没想到进阶数据也反映出这么好的一个防守数据，蛮扯的。未来他在很短的时间内 DRS 又累积到10，对，但他打击要打出来，不然他可能真的就只能到10，防守就没办法上场。因为杨基不是也找 Harrison Bader， 现在看起来 Bader 也要回来，快回来，但是等于说 Oswaldo Cabrera 他直接取就是怎么讲，他的角色跟 Bader 就很重叠了，他比 Bader 还好用，我这样讲，对啊，守卫还更多。当然 ，Cabrera 他没有守到中外野，他 Bader 是中外野守，当然有一点差别。可是当初中外野现在是 Aaron Judge， 对啊。那当初洋基做了什么事情？洋基就是把 Jordan Montgomery 交易到红雀，换来的就是守备组的这个 Bader 进来。那现在看起来，已经从自己小联盟就有一个好的守备组，对。如果按照 DRS 的角度，他还是金手套。对啊，这好像有一点真的，现在看起来那笔交易还是觉得很没必要。可能就把 Judge 移到右外野 ，Bader 守中外野，对啊对啊。Cabrera 让他去守这个左外野。现在看起来是这样嘛？就是如果要是加强守备，对，那一开始极大化的话，当然是还
还是有可能会把 Stanton 摆在外野，也是有可能。对，或 Stanton 打 DH 可能更好一点。对啊，对啊，对啊，就是看洋基怎么样去操作，就是在打击组跟守备组，因为打击极大化的话，我觉得你不太可能把 Bader 跟 Cabrera 同时放在场上，应该不太可能。哦，对啊，因为洋基打线需要更好的火力嘛，对不对？那如果这样 ，DH 要摆谁 ？DH 的话有很多选择啊，对不对 ？DH 你也可以摆 Rizzo 啊。哦，对啊。也可以齁，然后拿梅图去守一垒，对啊，也可以嘛，对啊，他们有一些不同的选项可以去做调度，但他们现在打线就是没有那么深了，对啊，就是相对来讲没有那么深，你给我跟道奇队比，对啊，所以我是不知道那个 Matt Carpenter 可不可以在那个季后赛之前赶回来，感觉还是有机会啦，感觉还是好像有机会这样子，如果 Carpenter 能够在季后赛出赛的话 DH 应该就是他了。嗯，不然他好像哪里都不太适合。一垒，他可能可以守一垒，但 maybe 主要还是 DH， 然后那个 Stanton 到就要交到外野，对，可能左外野或右外野，没错，对吧？所以守备组是有必要，但现在 Cabrera 的崛起，感觉让 Bader 的存在好像有点急了。如果你把 Montgomery 考虑进去的话，你会觉得这一笔好亏哦。对，那如果你真的要往洋基这边想的话，那就是 Bader 他是守中外，这跟 Cabrera 还是不一样。对对对对对 对, 对，而且他已经获得金手套的肯定，嗯，绝对是业界公认非常好的中外野手。没错。好，接下来另外一个话题呢，这个可能也是大家可能都没有注意到的，除非你是水手迷。水手队的这个轮值，如果大家有注意到的话，今年他们真的非常强，嗯，加上了 Luis Castillo 以后，那 Robbie Ray 拿过赛扬奖投手，今年到了这个水手队以后。大家不知道有没有发现他有一些改变哦？其他在开季的时候，其实投的并没有到很好，并没有到很好。他做了一些改变，他增加他的这个二缝线速球的使用比例，而且呢，他甚至还把他的二缝线速球交给了 George Kirby，导致两个人现在用这个二缝线速球的比例提升很多。欸，其实也帮助了你看 Kirby 其实投真的很好，Kirby 要不是他的队友 Julio Rodriguez 打得这么好。他是有进新人王的这个角逐的机会。Kirby 真的投得很好，我那天刚好播 Kirby 跟大谷的比赛，只能说那个 Kirby 运气不是太好，那最后天使队赢了，但是 Kirby 其实那场表现也不差，他就很会投好球嘛，就是 control 非常好。然后今年水手会战绩那么好，就是 Logan Gilbert 跟那个 George Kirby 都有投出来这样子，这个是最大最大的关键。因为 Gilbert 去年投的并没有那么理想，对，但今年更上一层。那我们今天会想聊这个，就是因为 Travis Sauchin 就是 MVP 制造机的共同作者，然后同时也是 Big Data Baseball， 就是讲海盗队2013到2015年成功的那一个书的作者。中文好像叫什么？大数据逆转力。对对对，那他写了这篇文章。那里面就是讲说，声卡球感觉在某一些球队已经慢慢悄悄的有复辟的情况，就是有慢慢回来的一些情况。越来越多人又回来在使用这个球。对，那Sauchin 他过去写 Big Data Baseball， 海盗队那个时候就崇尚声卡球，就是 Charlie Morton 时代，有很长一段时间崇尚这个声卡球，那也获得了一定程度的成功。只是到后来飞球革命之后，就是从2015年开始吧，那个时候。声卡球越来越不受到重视，因为打者开始越来越追求这种高仰角的击球方式，由下而上挥棒，那刚好迎合了声卡球的进垒轨迹。所以从大概2015到2019年这段中间，声卡球是非常受到唾弃。我们节目也聊过，有聊过，聊过很多次，因为整个联盟的声卡球使用比例被大量的滑球取代，大家都开始投滑球跟曲球，就是比较去重视这两个球种。没错，那声卡球的比例下滑，而且声卡球的那种 run value 分数价值也变得很低，就相对是比较容易被打出比较有破坏力的球。没错，就是一种比较负面价值的球这样子。所以很多投手或者是球队在训练投手的时候，他们就摒弃了声卡球这样子。Robbie Ray 就是啊 ，Robbie Ray 就说他很久没有投声卡球，他生涯初期有，但后来中间就是那一段非球革命期间，他摒弃了，所以他就滑球丢了很多。对，然后就是走这几年很流行的。速球走高，然后滑球走低，就这样，然后三振，然后丢得进去可以。对，然后有好的球威嘛，然后就是疯狂的三振。欸，但今年哦，他在四五月份投得很挣扎，就是没有那个赛扬等级的水准。还行还行，没那么烂。但这真的就没有赛扬等级的水准。四五月份标准很高哎。到六月的时候，他就加了这个声卡球，而且他这个一加很夸张，他四五月份是声卡球比例是零，到六月份他声卡球比例直接冲到百分之三十点八。
然后接下来几个月份大概都是在 30% 的这样子的使用。对，我看他是下半季是 29.8%。对啊，蛮多的，很多啊，等于三分之一，将近三分之一，就是基本上每投三球就有一球是这个声卡球。对，那使用比例这么高的情况之下，哎，他成绩也是跟着越来越进步。嗯，那这是他自己讲，他其实也没有跟什么数据团队或者是那种科学化棒球去研究什么 grip， 就是那种握法啦，然后去设计一个新的声卡球，就是没有 pitch design， 没有 pitch design， 没有特别去设计，他就是回到他以前投二缝线速球的投法，嗯，那这个二缝线投出来本来就跟四缝线不一样，嗯，那等于是增加了，就是让打者有一个 different look， 就是有一个新的，应该是说不一样的球路的轨迹这样子，哎，结果收到很不错的成效这样子，对吧？所以，这几年呢，大家的观察是，就是尤其是 Travis Archer 有引用这个数据嘛，就是说声卡球在这三年慢慢的它的这个 round value 开始回升，就不像2015到2019年那么惨，对，有慢慢的回升，而且这个在水手队这一边，他们今年的声卡球使用率也是节节高升，对，逐月的节节高升，四月份是 3.6%， 五月份 5.1%， 到六月份哦，大幅的要进到 11.1%， 就是 Robbie Ray 开始投的时候，对，因为他一个人都占五分之一哦，对啊，后来他又交给了 George Kirby 嘛，所以到八月份的时候上升到 14.3%， 然后今九月份虽然是13%左右，但是维持着这个水准这样子。嗯，对，那 Kirby 他其实也是，就是听，就是 Robbie Ray， 我看他那个文章里面就写他就跟 Robbie Ray 学，然后他也说他也没有什么特别的 pitch design， 他就是找到了一个适合自己的二缝线的握法就丢了。他说他不是特别喜欢看数据的人。嗯，其实我看这篇文章也有个感想，就是说还是有很多的大联盟球员他其实不太喜欢，他们就说 I'm not a big number guy， 就是凭感觉还是凭感觉，但数据团队还是会帮他做一些资料。那教练团也从旁辅助，对，但他自己本身不太看。那教练给他什么指示，他就照做，或者是他就是会听一些建议这样子。那他本身其实不太看数据，他也不太懂为什么。有时候自己不太懂自己为什么可以投那么好，也有这种球员。他就是觉得他状况好，或者他就是对，就是他能拿出他该有的表现。可他可能应该这样讲，我觉得他不是什么从 data driven， 哎，欸，对，他不是从好，我从数据的角度去思考，我怎么样。透过这个数据的怎么讲结果的改变，哎，来证明说我投的不错，有点像这样，就是我用数据的角度去思考，跟没有我就感觉好啊，我就是多一个球种解决打者，就这么单纯嘛，因为多一种球种打者就多一个要猜嘛，多一个选项要猜，那我比较优势啊，我就这么思考了。对，因为像 Carlos Correa 这种球员，他是会上 FanGraphs 看什么 WOBA、WRC Plus， 然后他甚至还会跟总管部门建议说，哎，你可以买哪一个球员，要留哪一个球员总的，有点玩，因为他自己有在玩 fantasy， 他就是很乡民派的球员，有没有？就是他很懂这些数据，他也会去研究。或许他可能就是因为有这些研究导致他的成功，这我不晓得。对，可能有关联性，但不是所有球员都像 Correa 这样。我觉得大部分球员都不是。对，我觉得大部分球员是像 Correa 感觉，因为感觉派，他也二十几岁，所以他可能从小被教育的时候还不是这样，虽然他可能。在训练都在养成的过程中，他已经接触到很多人，可是他并不是他可能一开始接受训练的时候他就有这种想法。对，当然现在数据化啦、科学化棒球这种东西已经很普及了。那有一些球员他当然也是都有可能，可是他实际在做训练，他在表现的时候，他会把这些东西完全丢掉，他还是照着他的本调。那你周边的团队、支持的团队，你还是可以用这些方式来帮助他，可是他可能会需要更直接的一些单纯的指令，你该怎么投，怎么投会比较好。不要跟他讲数字，不要跟他讲上垒率，讲什么那种 pass zone 就是 heat map， 不要跟他讲这些。该投哪里，该怎么对付这个打者，你这样讲。就是我应该说，就很简单的策略，说哦，如果今天面对到左打者，大概有哪几个策略去丢。然后我也不会告诉你说，哦，你面对左打者丢这个位置打击率多少，哦，不用讲这些，你就按照这几个策略去执行就好。对。那再回到就是声卡球这个东西，就是声卡球这几年有慢慢就是。就是他们的重要性不像之前那么低了，开始有慢慢回流。我觉得这也是 Adam， 其实你在过去两三年我们在聊声卡球处于劣势的情况中，就讲就是说你觉得以后这个应该会有这种动态平衡，对，慢慢调回来。现在感觉有看到这个情况，因为有一边得到优势，就另外一边就想要把优势给消弭掉，所以他就会，你今天我觉得走到一个极端，就是当一个钟摆到一个高点的时候。他就觉得不对，还是找到一个破解的方式，就把它就荡回来，多少还是会甩回来，物极必反。其实这个成语是有道理的，就是你看哦，
打者前几年为什么可以抓到声卡球打这么好，就是因为他们这种由下而上的打法嘛，那很迎合这个声卡球进垒轨迹。因为你想一个球它有一个往下窜的这个力量，对，跟你一个球跟一个球棒往上打，对，它重叠的机会是比较高的。没错，那投手就做调整啦，开始不丢声卡球，很多大曲球走在好球在下面，然后呢高的这种速球这样子。但相对来讲，这个配球策略这几年下来打者也会熟悉、啊、摸透了，摸透了，而且显得有点单调、对不对？你可能还有卡特球嘛，还有变速球等等。可是哦，变速球跟声卡球至少它轨迹，如果假设同一个投手丢，还会相近一点点。对，但速差就差很多嘛。你如果是速球有声卡球的轨迹跟四缝线的轨迹，那打者更难去掌握击球点。如果你声卡球搭配变速球，你还有两种速差。对啊，所以那一段期间，大联盟很多投手都把声卡球拿掉。其实老实讲，是减少了一个速球的变化，减少了一个 look 对打者来讲。那久了之后呢？一开始先是投手针对打者的打法做调整，那接下来打者也会针对投手的投法改变来做调整嘛？所以这个时候呢，打者感好啊，你要丢我高的速球跟偏低的曲球，我就赌你控不太好，对，看能不能争取到保送，或者是我稍微也改变我自己的打法等等。对，那最后现在看起来，其他这些球的不管是滑球、曲球、速球，它的价值也不会像前几年那个声卡球那么烂的时候来那么好，就是说声卡球很烂的时候，其他的球种势必是比较好，所以大家才会相对的，对，相对来讲就会去追求滑球跟速球。但现在这几年，像声卡球，你等于再把它投回来的时候，就可以去增加你的球种的变化，然后让打者打不好，或者是说你有时候不一定要一直追求三振，你有时候要增加自己的续航力，声卡球是个很好的球种啊，对，就是你可以增加自己的投球效率，投给你打，让我的防守来支援我。因为比起四缝线速球来讲，它相对起来尾劲是比较好，是，而且可能他觉得比较慢，相对比较好打，所以他可能会出棒会更积极。然后我想到还有因素就是今年球变得比较弹，比较不容易飞出球场，那我投给你打的这种球种，声卡球比较厉害，相对来讲我比较敢投，你的破坏力相对比较低，对，我不会有那种顾忌说万一我投给你打，然后你一碰就出墙，那我就不太敢。我以前我一定要 miss bats， 我的想法就是 miss bats， 所以我就是要让你回攻，所以我不想投声卡球。但现在的观念我觉得有一点改变，因为球的关系。对啊，而且你看 Valdez， 我们刚才讲 Framber Valdez， 就是一个声卡球大师，声卡球大师，他已经把声卡球投到极致，而且他就两种球种。当然今年他比较多一点，去年他就是声卡球、曲球没了，好像后援投手的头发一样。他现在有变速球，对，有变速球，对，也投得很不错。对，但你看 Bob Valdez 他的那个声卡球率，还有他的这个滚地球率非常好，他滚地球率超高，就他有七成。就去年吧，他的这个好像平均的击球仰角都负。对啊，平均来讲，他的球都滚到地上，这是很不容易的事情。在现在，包含那么追求飞球，连 pop ball 都算进去。对啊，还可以击球仰角还是负。所以这个投手跟打者之间的这种互相调整来调整去，它就是一个 cat and mouse game， 猫捉老鼠的游戏。你这一边他开始得势之后，或者说某一个球种他开始取劣势的时候，当所有投手都摒弃那个球种，那打者就会去利用这一点。那我来想办法破解。选项少一个，对，选项少一个，对打者其实有些时候比较有利。时间一久，他开始习惯这种高速球、低曲球、低滑球这种配合，他变得也开始占上风了。对啊，打者不会居于那么劣势。说哦，你今天要丢四缝线速球，丢在高角度，我就放掉，我就不打。对啊，就不要被掉。你只要看到这高角度来，我就不挥。或者我破坏掉嘛，我就知道你会投这个速球过来，我就一直把它破坏掉。你的四缝线速球只丢那个位置，我都知道了。Keep right。然后再加上球的问题，就是我现在投手比较不怕球打进场内这件事情，所以我就丢声卡球。你看，大谷今年也加声卡球，这跟布阵我觉得有关系，因为你打进去打进场内，特别是滚地球内野滚地球的话，守备率是高更多，可是守备成功率是高更多。没错，我有比较高的把握，我的队友可以帮我守下来。对，所以你看，连大谷他也加了声卡球。哦，大谷声卡球，我觉得可能是另当别论。但他的目的，我觉得某种程度上，他的球威当然是很快，太快了，所以打者也很难打。但是他某种程度上也是希望说多加一个 look， 让打者不好对付。而且如果他打进场内，我的手背也可以来帮忙。我倒觉得他的声卡球打不进场内，根本挥不到，跟 Jordan Hicks 很像。对，我觉得根本挥不到。对，但我相信这个也是一个他想要把自己的投球成绩进步的一个策略。对，对啊。那 Robbie Ray 其实也是在加了这个声卡球之后，我相信啊，其实也可以减少他的用球数，就
就是因为他比较笑，因为他真的是一个太追求三振的投手。太追求三振的时候，他保送太多，他生涯早期的时候那种保送跟三振都很离谱，就是保送跟三振快要差不多那种。啊、所以当他一直刻意追求三振，不一定是好事，对不对？那这时候加一个声卡球，增加他的投球效率，三振率可能会变得比较没有那么好。但so what， 他要的是结果，好的结果嘛，就是压低对手的失分。只要能达到这个目的，不管多什么方法，我相信选手都一定会想要去尝试。而且我在做功课，就是对到 Kirby 对到大谷那一场比赛，我发现 Kirby 他的这个 split 左右打 split 超夸张的。嗯，他面对到左打者，他丢狂丢他的声卡球嘛，因为等于是他是右投手了，他这个声卡球是往他的 arm side 走，就等于是往左打者的外角去跑。左打者对他的 OPS 只有.506，右打者是.832，很扯哎、欸。对。就差别反向，对，反正是反向投，所以可能造成他的这个声卡球，它的威力是很好，对，反正他克制左打的效果是比右打好很多。其实我们常看到那一种右投手对左打者投的比较好的那种，通常都是他的声卡球跟变速球投的非常好。像洋基队的后援投手 Marinaccio，就是那个新人的后援投手，他对左打者也是投的比较好，就是相就是结果论来讲的话，就是你看数据，他对左打者的数据是好的。就为什么呢？就是因为他有一颗超好的变速球，他那个变速球真的是极品，真的是极品。所以，你有这种比较好的这种往右打者 arm side， 就是你刚刚讲左打者外角跑的这种轨迹的球，不管是声卡球、变速球、直叉球，你就有办法、来对这种反向的打者来做压制。对，因为你都往外角，就到往他的外角丢，这是一个成为一个好的有压制力的投手必要的条件。Clay Holmes 不是也声卡球也超快吗？对啊，但我觉得那个也是就是另外一种形态。因为如果你没办法做到这件事的话，你永远被反向打者相克，那你的角色就很局限，你就永远都是哦，你就是右打者上来的时候你才能上来的右打者。Get ready to turn right。所以这个也是我觉得很有趣的大联盟这个东西，就是你可以从很多的趋势里面看到投手群跟打者群他们做一些彼此的调整。像 Robbie Ray 他受访的时候就说。为什么像这种改变呢不会来的那么快？因为你看也是花了两三年，一定要的。对，这个不是一个打戏两个打戏之内就可以出现的一个策略。对，你要是联盟整体开始做一些调整适应之后，才会开始做一些变化。你看 Robbie Ray 就说，因为棒球员是 creatures of habit， 这个我们常讲，就是一旦习惯了什么东西之后，要做出一些调试改变，就要花很长时间。可是我觉得这不是棒球，每个人都是这样。对啦，对啦，其实人都是这样，我们都不太会。想要去做一些，而且棒球员之所以我觉得可以说更凸显这个情况，有一个很大原因，因为他很难做调整，他比赛太密集，他什么时候停下来做调整？我没办法停下来绑个鞋带。如果你说以生活的方式角度来讲，不然说我今天休息一个礼拜我不打，我来做调整，没办法，你不能这样做，所以你的习惯变得非常重要。对，但反过来想，如果你是棒球有那么多比赛的话，是不是也提供了很多做调整的机会？对对哦，对，我说不能停下来做调整，就是都是在比赛中，你一直去，有点像试错，或是一直在去利用比赛你可能会犯错的机会去做调整，并不是说啊，我真的停下来，全部重新思考，对，然后让我有点改头换面，或是我采取一个比较不一样的做法。棒球比赛比较多，你有比较多这种在比赛中尝试的机会，可是那个也有风险啊，就是说你如果今天是那种刚上大联盟，你就很难。对啊，你不太可能，你不太可能做一个很大的变化，除非你是资深老将，然后你一定有位置，你比较有空间，才能在比赛中做一些事这样子。对啊，可是也可能这个幅度也小到很小很小很小。对啊，但因为我刚刚想到 NFL， 如果你是一个礼拜只比一场，那你更没有空间去做一些大的技术，就是对。不过我觉得 NFL 有一个比较大的特点，就是 NFL 它的策略比例在太高。对，他真的是 chess match， 就是他有太多对应的问题，就是 OK， 我对到这个阵容的时候，我对到这个阵型的话该怎么做？我在决定的这个关键上面就已经占了很大的。先不说执行，对，就像我说，今天我选择要丢四缝线速球跟丢声卡球，我决定的这个成分，我占上风的成分可能相对低很多。我有没有办法投进去，让它不好打，才是更大的关键。对。但是我觉得 NFL 就是美式足球这个特性，可能是在决策这方面，可能就已经占了先天很大的一个比例。他这个不会对他会不会结果会不会有利？对，那我是觉得棒球还有一个因素是，棒球的技术实在是太复杂，就是环环相扣的那个
我觉得那个细节是程度是很大，就是非常细。你可能投球机制，就是、肩膀稍微少转了几度，或是你跨步少跨了几公分，你那个机制可能都会出现一些不同的变化。对，甚至他连这个都，甚至他连这个不太可能在，我觉得球技中可能都很难调整。对啊，所以选手也会怕说，我稍微哪一边做的不 consistent， 不够一致连贯，就有可能出状况。对，所以这个也我觉得也是棒球员。他要很快的做出一些及时的调整，难度很高的地方就在这边。你说搞不好他跨步少两公分，对，可能差别十万八千里，就是会有很大的蝴蝶效应。他那个牵动的那个余波是很大的，那个涟漪是很大的。对，我觉得相比于篮球或足球这种运动来讲，我觉得棒球那种精细度，我觉得是，当然不是说篮球跟足球没有精细度，他们也是很精细的运动。可是我觉得棒球的那种技术环节是，哇，更加环环相扣，更加的就是牵一发而动全身。的那种感觉，他比较介于美式足球跟篮球中间，因为篮球连续性很强，是他没有什么 chess match 的问题嘛，很快，他动作很快，很多是临场的一些变化，当然他有战术没有错，而且他每 round 来回太快了，對對對，你每一次重新开始都很快。可是棒球他介于中间，就他有停下来嘛，就投打在对决的时候，投手没有投出球之前，他某种程度上静止。那美式足球的话就更静止，他相对起来，他是每一个 down， 每一个策略，他都可以比较多的时间去思考，然后对方要怎么应对，他也是要需要思考。所以这个我觉得是比较不一样。可是投打对决，像我们今天讲到这个声卡声，或许他真的，特别是投手对到一个打者，或打者对到一个投手，哎，对不到几次，一年能对到几次？对啊、我能适应你的机会很少、欸、所以真的是要大趋势的转变的时候，大家才会慢慢 pick up 起来，对，才会有整个联盟整体的这种算是一个浪潮的感觉。然后还有像是你那种用球改变这种事情。哦，这是根本性的改变，根本性的改变，然后打者大部分打者的一些机制的改变，才会慢慢去做一些调整这样子。而且我觉得以 Robbie Ray 这个 case 来